大家好，又是我白姐姐为大家主持的着数心中情啊。回到入嚟录音室啦，就令我想翻起波波英雄救美嗰一幕。为咗歌颂我心目之中嘅超级英雄波波，我今晚决定献出我嘅第一次，为大家开金口唱歌，歌名就叫做《挡不住的风情》。嗯。来吧，我白小姐老定，让我尽倾心中情。来吧，有事情就到电台录清。来吧，我就七张到零。来吧，我亦参选斗竞，系我律师超级型。来为我护航就到电台聆听。来吧，已是公开恋情。来吧，与律师都约定，又与白小姐 shopping， 无畏鸡年龄遇到大情圣。我什么都应承，来吧，我什么都听命，是我白小姐都肯定，无畏计年龄亦都电台聆听。白姐姐你好。你好，白姐，好耐冇见你啦。我个个礼拜都睇你嗰套全温福禄寿噶，多谢多谢。我想恭喜你啊！其实你今次嘅选举咧，认真嘅成绩唔错噶。系啊，都有成万几嘅朋友出嚟投佢哋神圣嘅一票噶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好多谢你哋咁选我。不过咧，就算呢个世界再冇人选我嘅话咧，只要剩翻波波一个，我都好心满意足噶啦，婆婆选我，系咪阿姐啊？听讲你仲有年纪，又要选八和喎。哇，仲要选咁耐喎？使唔使我帮你选啊？唔使啦，多谢。助选都得噶喎。多谢啦，多谢你，唔使啦，系啊。好多谢你，系希望你继续成功吓。多谢阿姐吓。咁以下落嚟呢位嘉宾咧，哇，真系犀飞利，梗系啦，佢识飞噶。唔好睇啲男人打扮斯斯文文就当佢系 gentleman， 其实好多都系披着羊皮嘅大色狼。不过唔好有怕，有佢遮甩边，睇你啲色狼走去边。有请遮甩边唱出《衰人的》主题曲。衰格衰格，人人咸湿的秘密，高处有人狂夹，大过成个性格凹凸，风气亦欠扎，个个麻甩逼到实，偷拍群底日，大过邪恶搏生猛夹，男性缺乏品德。护卫人类，挽救地球，姊妹之道效。
马上围攻，识波斗，衰嘢别逃走。禽兽，禽兽，东一只西一只，东一脚西一脚，吸批斗，街坊住到后，就记住帮手。为人类挽救地球，是每次到后马上围攻，识魔斗，衰嘢别逃走。禽兽，禽兽，东一只西一只，东一脚西一脚，吸批斗，正一边老豆亦会嚟帮手。张立斌，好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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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姐。头先见你打色狼真系一啲都冇手软啊！我虽然咧平时中意打色狼，但系其实咧我系好中意醉啲男人嘅。我先至话，其实你系色狼，你依家啊专嚟拣啲男人嚟锡啊！不过我拣嘅话咧，我都中意拣啲靓仔噶嘛，例如系陈豪啦、曹永廉啦、黄德斌嗰啲大只佬咧，我最中意，因为我都要揾啲爱情嘅代替品。吓，咩代替品啊？真系满足到我心灵嗰啲咧，例如系黄祖蓝、阮兆祥同埋李狮子咯。福禄寿系啊，哇！咁你嘅品味真系几独特嘅。好啦，我唔阻你去救人啦。诶，仲有冇嘢要同大家讲啊？记住睇《飞女正传》大结局，今晚做啦。咁睇下佢嘅收场系点啦，嗬。多谢你吓。跟住落嚟呢位嘉宾咧，就系哇，大家都好耐冇见嘅一位八十后乐坛红星，佢今日嚟同大家唱歌，好欢迎佢。王殿凭住佢大喊十嘅唱腔，颓废嘅浪子禄喺八十年代风魔万千乐迷，堪称系八十后嘅乐坛浪子。今晚浪子回归，送上佢嘅一首力作，有请王殿。我入声如无意义，他不会留住分开的心意。梦似是失去心结一首诗，仿佛听别人故事。今天我岂可关心多一次，要在人这次动一再开始。到底得几分伤心几分痴，旧时藏梦里也不再有意思。谁要你再说那温馨的句子，到底得几分伤心几分痴，睡梦如欠缺了你都不可以。这晚却说我跟你不可再试。分离从来不易，这个你我早已知。难道这夜风拂过，仍与爱何交织？让是热烈地爱多一次，放弃原来更易。就算以后失去你，仍笑说不介意。分离从来不易，这个你我早已知。但到这夜风拂过，谁与爱何交织？若是热烈地爱多一次，放弃原来更易。就算以后失去你，仍笑说我不介意。多谢，多谢，多谢。
黄天，你好。阿娟，你好。好耐冇见你，你仲系咁苦瓜干咁面嘅，笑翻下啦。可以笑的话，不回头。使唔使咁夸啊？不过咁你扮酷咧，都扮得几型嘅。这场冷一脸我非系装，几有性格，我唔知唱乜啦。系啦，而家好少见到你系喺香港露面，你惊唔惊啲 fans 啊？香港啲 fans 走下一个，走下一个，走鬼晒咧？是否我真的一无所有？即系点啊？即系多谢啦，很快回来啊！哦，你说你要在大陆发展？冇错。哦，咁你希望你多啲翻嚟见下啲香港嘅 fans 啦，好嘛？一定会。好啦，希望大家都仍然系咁中意睇你啦。多谢。好，下一 part 翻嚟继续扮嘢。